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今日我哋會教大家點樣正確地更換 HS05 型吹風機嘅電源線，仲有日常維護嘅小技巧，確保你嘅吹風機可以長時間運行。首先，記得確保吹風機已經完全斷電，然後用螺絲刀打開吹風機嘅外殼，注意唔好損壞螺絲。第二步，輕輕將舊電源線拆下，記得記住每條線嘅位置，方便重新接駁。建議你可以拍張相，方便之後參考。接住，準備好新電源線，根據之前嘅記錄，將新線按照正確的位置接駁好。接駁完成後，再次檢查線路，確保冇漏接。然後將外殼蓋好，並用螺絲固定。完成後，開啟吹風機測試一下，確保一切運行正常。如果你發現有任何異常情況，建議尋求專業幫助。我哋提供免費診斷服務，幫你檢查問題所在。如果需要，我哋仲有上門取件送件服務，方便你唔需要特意帶返來。除了更換電源線，定期維護亦都好重要。每次使用後，可以用乾布清潔吹風機表面，避免灰塵積聚。同時，檢查內部是否有雜物，這樣可以延長吹風機嘅使用壽命。如果你唔確定自己嘅技術或者時間不足，以前都可以選擇我哋嘅維修服務。我哋提供維修前報價，讓你清楚知道維修費用，無需擔心隱藏費用。我哋嘅專業團隊會確保你嘅吹風機清潔如新，運行順暢。記住，適當嘅維護可以避免未來更多嘅維修費用。希望今日嘅分享對大家有幫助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